No sir no sir， 我上车，我们今要干呢？来，各位，我知道你们一直在狂刷 C 把跟胜任，哇塞，好不好？因为呢，我个人的话就是一直在等他们玩具官方网站刷新，他们玩具官方网站已经所有的官图跟预定贩售人全部都出来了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加上介绍也全部出来，而且都全部写清清楚楚，所以我想说，就趁这一次写的这么详细之后呢，我们就来帮大家介绍他这一次9月份即将新推出的这个骑士的玩具，好不好？我先讲一下剧情，我们不讨论，然后我们还会给一些我家手边有情报，因为呢，这一次台湾是有代理的，好不好？等下会一并的跟大家讲一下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现在就马上来换一下我们的地方。很久没有回来这画面，好不好？这算是以前用的一个直播间，现在变成剪片房，因为真的是没有时间用。然后呢，我现在给大家看一下这次他们来的 Saber 的一个官图好了。他们这些设计的其实我个人觉得蛮酷的，它是采用3种分色，红、白、黑这3种配色。可是它这样的配色的话是属于它基本形态的配色，就是跟我们的 Build 的一个兔坦的一个概念是一模一样的。所以它只刷自己专属的那本书之后呢，它的形态就是会长这样，有点偏向战队风，好是真的很战队，但是我觉得蛮炫的，因为我最近一直在看那个试战队，所以呢，我现在真的超喜欢那种长得像武士或剑士的东西，有够帅，好不好？所以这一次的外形的话，我是满意的。虽然它偏向战队，但是呢，我觉得它整体这个基本型还蛮帅的，尤其是它脚上那个披风，让它整体的感觉看得非常非常好啊。然后还有第2个点我要说一下，就是说，因为它是3合1嘛，所以我现在超期待它的最终形态会长怎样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次会预售一个商品，好不好？我知道这应该是大家最期待的地方。这个网站的话，就是会网罗非常非常多的一个玩具的一个网站，然后呢，算是日本的一个网站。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，我会在下面附网址，就是以后你们想要看到什么比较新玩具啊，都可以从这边看，及时的一个情报啊。但是有个缺点就是说啊，台湾会不会代理，我不知道，好不好？我们从下面开始往上看，有没有？就是我们 C 把的一个软胶啊，基本上每年都会出一个啊。这个软胶我只能说，有点做的1年不如1年，就是涂装越来越少，你会发现它中间的腰带根本没有，连一点涂装都没有。所以我觉得这个软胶我是没有在收啊，所以想收人自己去查一下大概什么时候会发售，因为我记得这个台湾是有代理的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就是第2个产品好了，然后在这个彼得潘幻想曲啊，这个的发售时间大家仔细看一下，就是说它是属于2020年8月上旬会发售，我记得是8月8号吧，我记得之前看杂志是看到类似那一种，就是我们之前在时王的时候呢，就是先行贩售的一个商品啊。如果你想提早玩到就是说这个东西的实体的话，就会从这边买，好不好？然后基本上他们这次是做成一个书的形状啊，所以我觉得还蛮酷的。但是有个致命缺点就是说，这次书的玩具感保证200%重，所以呢，我现在非常期待看大家的重涂装会长怎样。如果是涂金属风又怪怪的，对不对？我很好奇那些比较强的玩家看会怎么制作。然后呢，基本上它的这次设计的话，就是压下面，然后它就会喊出这本书的名称。打开之后会有介绍这本书的一个故事内容是什么，这算是这一代一个特色，因为这一代特色就是以书本为主题嘛，书与剑、圣剑驱动器，先插入主角用这个勇猛战龙，然后再加上这个彼得潘，拔刀之后就可以进行变身，算是这一代的一个特色。自己录只有1册的话，也是可以做个变身，也是可以插3本书的哦。它这个圣刃有出来，它是属于它的左侧的一个形态。这个东西的话，我记得代理也是有，但是代理可能会延到9月发售吧，所以这个我觉得可以定制空。来了，大家最想看的嘛，圣剑驱动器啊，全新的一个圣剑驱动器啊，它的发售日期啊是9月上旬，差不多应该是9月10几号吧，应该可能是刚开始播的隔几天就会发售了，或是刚开始播的当天就会发售了。然后我们来稍微看它细图，有没有？哦，这次的圣剑驱动器比我想象中素很多。这次的 Zero One 因为它搭配荧光色加金属嘛，所以看起来整个科技感很重。然后呢，他们这一次的话就是采用更朴素的感觉，发现刀鞘的地方它是采用一个全黑的一个设计，然后加一个金条，那种古代神话那种遗物之类的那种感觉，有吧？然后这边还有插一本书，然后再它的刀。如果你是单买这个组合包啊，基本上它是一把刀加一个书，然后再加一个驱动器的本体。这是它的这个勇猛战龙，它的龙怎么？比我想象中，然后再来就是说这边有它的详细玩法，有没有？就是先压就有那个书的那个名称，然后打开之后呢，会介绍说这本书的故事是什么，这样讲会比较好。然后呢，再来就是插进去，拔动，然后呢这样。然后就可以变身。简单来讲，我觉得有可能那个本体放书的这个类似那种书架那个东西，我觉得有可能它只是单纯的一个书架，没有任何的声光。哦，有没有？到时候它这次光本体有2个必杀技，我傻眼。插进去的应该是飞踢的啦，拔刀的再是用刀技的一个必杀技，所以它必杀技有2种，还不错。哦，它的必杀技哦。
太多了吧？它的必杀技有4种哎，我傻眼哎。然后呢，这个必杀技的话就是你把剑拔出来的时候，然后你可以单独刷那本书，就有点像是 Zero One 的一个增强概念嘛。但是我不确定好不好？你可能那边已经刷满3本书了，然后之后你有想要再强化的话，可能可以就直接把这本书刷上去。这边还有一个必杀技是单纯就是你的那个书打开了嘛，再扣一下你的书啊，可以使用必杀技，很棒。第5种。它这个还有一个类似那种剑的那种插槽，插进去，然后再拔出来，它烈火居合，所以它这必杀技有5种，只是我现在看到一个不太妙的东西，这边还有一个另售，就是你想要买到第5种必杀技，请付钱，对吧？2侧拔刀变身，然后3侧拔刀变身，这是付钱的东西，等一下我们会讲。然后再就是这次外包装很帅呢，它是采用一个全白底，后面那可能是类似它的那种文字或是摩斯密码之类的东西，蛮炫的。所以他们这一次这个我蛮期待的，只是这一次的玩具感应该没有意外是非常之重，所以有能力者就中途装一下吧。因为由于他们这一次的变身音效全部都出来，然后我们刚才见到腰带了嘛，然后我们现在可以稍微来模拟一下变身，就是玩空气腰带。没有嘛，没有实体啊，所以我们现在先来玩一下我们的圣剑驱动器的空气版本。聖剣ソードライバーブレイブドラゴン。かつて全てを滅ぼすほどの偉大な力を手にした神獣がいた。烈火バット変身。烈火一殺。勇気の竜と火炎剣烈火が交わる時、真紅の剣が悪を貫く。好，各位，我们是稍微玩一下空气版本啊，虽然看起来有点好笑，但是我已经尽量去模拟了，好不好？它的变身其实我觉得蛮顺手的，老实讲，不会像我们Zero One这样那边转一下，有够难。Zero One当初我也是练很久，练到很顺。他们这一次的变身就像是开书嘛，再合书嘛，然后再插进去，然后再拔刀，再拿过来，然后就压一下就可以变身。好，我们再来讲一下下一个商品啊，这个套包我就跳过了，然后我们现在看一下副旗的。这一次副旗的它这把剑的话是蓝色的，但是我要先说个点哦，你买的时候只有这样，好不好？一个它的那个徽章，然后再配上它的一本书，好不好？不是买剑，它那个剑是大家共通啊，只是换上面的徽章而已，好不好？它这个的变换方法其实蛮简单，就是说它这把剑你就先刷，然后它变成蓝色之后呢，然后再把它放在刀柄的一个位置。这一次的这把剑它有5颜6色可以更换，所以呢这一次的腰带的话，如果你们想要集齐全部腰带，可能就要同一条买好几条，因为毕竟它那个剑是共用的啦，所以有一些人可能他们就是会有一些想要收集全旗式腰带，你会收得很痛苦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个有没有一样压一下，打开之后呢就会介绍说它这本书是什么东西，然后再插进去，然后再是拔刀变身这样子，一样是可以插2侧，然后呢3侧也没有问题，想怎么插怎么插，一样是小小一盒的，9月上旬发售啊，然后价位啊是2750，这一个套组可能会是600-700左右，可能会有一点小贵，好是真的蛮贵的。好了，来了各位，买 DLC 的时候到了，想玩到全部的必杀技吗？就必须买这个套包，杰克与魔斗这样2个卡槽的一个套组。这个的话应该是拿来放书的，然后这个的话就是必杀技所使用的。然后这边的话一样是有一个开书，然后一样可以插进，然后进一个变身。这个的话在宣传的影片上面有，然后所以我们这边也可以稍微来演示一下如何变成我们的强化形态，好不好？所以差不多就是这样的一个概念，我觉得蛮炫的啊，而且我觉得这个的配色其实蛮好看的。然后在1侧的话也可以进行变身，然后呢再来就是打开的话会有一些书啊，然后跟你讲这是什么故事之类的。DLC 来了，想玩到全部必杀技吗？就必须买这个哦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个套包，最后的话就是这个 RKF， 我们前年不是接到 BCR 对不对？以后应该是没有类似 BCR 这种东西的。官方真的发现它真的卖太差了，大小又跟 SHF 一样，所以基本上大家都只会选 SHF， 不会去选他们这额外推出的系列。他们往后的所有设计都是设计成 RKF。然后呢，我要先讲一下啊，如果你们想要买这一支 SH 一起的话，你们会发现一个点，就是说这一支特别的小支，所以这算是一个缺点啊。如果你们想买公仔的人，要想要追求一致性的话，我是建议说等到 SHF 的时候再买。这支 SHF 应该蛮好看的。然后呢，上面这2个没有照片，这个是副旗的软胶，然后这个的话是副旗的 RKF 啦。然后呢，这边的话其实我还要找一个东西哦，就是说这个咱们其实 Saber 的一个研究书库，我们稍微看一下。然后呢，我要讲重点在这里，这边的话他们有那个图鉴，这次分成神兽、动物跟物语3种形态，就是对应的3个位置啦，啊，这边的话是插神兽。然后这边要插动物，
这边的话插物语。好，我们现在看下神兽哦。这一次的神兽虾预定的话是，就主角用的这一本，然后第二本的话是迅雷灭亡，大家看一下。其实我有点傻眼，为什么迅雷灭亡会归在神兽的地方啊？这它开出其实蛮帅，可是有个比较缺点的地方就是它的类别是10丸。再来是我们的物理授权哥的这本书啊，一样是归在10丸，没有出 D 叉，这个大家注意一下。然后再来就是物语系列，物语系列的话基本上就是杰克魔斗嘛，然后彼得潘 Zero One 好不好？飞电的秘传物语啊，封面的话是 Zero One， 然后开书的话有那个伊兹嘛，然后再是 Humagia， 然后再是一个 Zero One 的一个手，然后这个的话它没有写类别，所以这个有可能是 D 叉版本。这一次我要先跟大家讲，这一次他们是全面有代理版，而且会不会同步？我觉得甚至高几率哦，应该顶多就是晚个1到2周。如果你们不急着买日版的话，其实台版是可以等等看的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这个杰克魔斗的话，我会先订日空版，抢先给大家看一下，好不好？一样就是我们这一支影片，如果喜欢，请帮我订阅，每周每次包，好累哦，拜拜。